迎回来，我是赵婷。在这个一月份呢、啊，刚之前都有跟大家分享，我们要邀请到颜值高的来宾嘛，哈，一月份颜值高，二月份有智慧这样子，今天是录音啦。你看我之前有访问过那个许医师，许淑华医师、嗯、也是颜值高的、嗯、所以今天邀请到这位呢，今天穿得很宽松的小巴我二月再来好了可以可以可以，尽那些没有白走的路，时报所出版的、嗯、所有的挫折与惊喜都值得感谢。是嗯，是，这是一本，上次来的时候是宣传电影吧，我记得是吗？电视吧，电视吗？电视剧吗？电视剧吗？姐妹们追吗？对啊啊，那也是去年年初的事情。嗯，因为那部戏拍了蛮久，拍了半年。嗯，对，所以、嗯、时间感受上是很长的。嗯，对，然后在拍摄那部戏的时候，同时在宣传自己的电影。嗯，然后那部戏同时又在没多久之后又上档，也有宣传自己的电视作品。嗯、所以那阵子的人生算是应该是最忙碌的时候、嗯。你看你忙碌都记得，像我们的就是去年哦，因为我们是每天的心如止水，每天过的日子差不多，但是每天都有工作做、啊，就是骂小孩接小孩，骂小孩接小孩，就不管你继续管你，不管你继续管你，当妈妈好辛苦。当妈妈是最辛苦的动物，世界上全世界没有之一，就是第一，对不对？真心这么觉得。那你动了几颗？十颗卵？目前是十颗，躺在长庚医院、嗯。那你想要生十个吗？我想要生三四个，嗯、我不知道做不做得到啊，毕竟现在要四十。可以代理孕母怀嘛？对不对？但是就是你台湾那个卵。那等你想生的时候也许就有了。Yeah, I hope so. 好，这本书呢，进那些没有白走的路，其实里头我觉得其实帮你写序的这些人都还蛮了解你的、嗯、我不知道小巴是这样的，我以前都觉得说哦，小巴很有自己的想法，后来我才发现你是一个哎、欸，我这样讲你不要生气，你会不会明天写日记？你不要，你是要哭吗？人不要生气啊！不会，我觉得小巴应该是那种喜欢别人就很喜欢，然后讨厌的人也不太喜欢跟他应酬的人。嗯，你应该是一个蛮有个性的女生，只是外表看不出来。形于色吗？就是、形于应该说，我觉得我当然越长大越圆融是真的、嗯嗯嗯，然后也越长大越知道说，你看别人眼中有梁，其实你其实眼中也有刺嘛，嗯嗯嗯，那就会觉得说自己应该，好像如果被冒犯了，就表示自己还有不了解自己的地方啊，嗯嗯嗯，所以大概就是经历过这一切，我觉得喜欢一个人也可以看见自己的好，嗯、不喜欢一个人也可以看见自己的好，嗯，反而我觉得都是一种有趣的人生，嗯。所以我自己是很喜欢反思自己、嗯、但你说做不做得到那是另外一回事。小巴在这两年做了好多的事情，待会儿跟大家分享进那些没有白走的路。 I like 103, I like radio. 欢迎回来，我是赵婷，时报出版的进那些没有白走的路。那小巴呢酝酿了四年啦，就是写了这本书。我觉得你好像有两种个性格，你知道吗、嗯、就是说一种性格就是勇往直前，反正你就要到国外去嘛哈，然后你很努力、嗯、想要这样做就这样，你起码会去做。因为有些人一直讲，你记不记得以前有个广告，就是有一个男的啊在那边盖章、嗯、就是我要学好英文、我记得有印象深刻，我要学好英文，他还在那边盖章，他原地不动、嗯、那你是会去冲的、嗯、可是你冲的同时呢，你又回来又想太多。嗯，就是我看你是整本书，就是说你会去做嘛，因为做了就是你的人生，然后你才会有体验。可是体验完你又回来说，这样对吗？那个人是好的吗？那是对的吗？他的状况现跟我是这样，可是下个月他会是这样吗？就是、嗯、你知道，你是冲、嗯、然后又回来，冲又回来的个性。 嗯，好像是吧，这是我在书上看到的。也许是，不过我觉得也因为我了解自己这样、嗯、所以我记得那时候国外因为签证到期要回来的时候，我心想如果我回来我一定会又喜欢待在这里了，或者是又觉得台湾是真的很舒服很棒，所有家人水果好吃的东西都在这里，我就会，所以我那时候就定下一个决心，说我一定要办工作签证，我不把这个钱花下去，因为工作签证要20万台币，所以我不办这个美国的签证，我一定不会想要继续在这边努力跟辛苦。所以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心一狠，成舟，对，就是这个、嗯、就知道自己这个
放不下、嗯、跟我觉得我对很多特别是我家人的关系、嗯、我特别的犹疑不定，嗯，或者是我特别很多人都这样的，我觉得特别难、嗯、因为我常常知道说我如果跟我父亲吵完这个架我出去心情铁定不好，嗯，铁定不好，但是又不能不吵对不对，我吵，对，我忍不住嘛但是我真的觉得随着当然是后来年纪、嗯、或者是经历或者是看爸爸也老了、嗯、所以你就开始知道说我出了这个门我心情还是不好，那我不如就在这个出这个门之前先和好吧，嗯，那个先过去开他房间的门先去跟他说声对不起，嗯，你刚刚那样我也很伤心，我也没有、欸、不过你能够说出口就很好、嗯、很多的孩子是说不出口的，觉得真的很难耶、欸嗯、然后当可是因为我爸爸在前阵子刚好过世了、嗯、所以当他知道过世或者当他知道病危的时候我其实脑中浮现的都是这些画面、嗯、都是那个和好、嗯、都是那个我愿意低着头、嗯、或者是我愿意先跟他说声、嗯、或者我愿意伸出双手先去抱他的这种种种的记忆、嗯、都会在那一刻你会知道你人生其实没有遗憾，嗯嗯，那我其实纯粹因为这本书在写的，其实写了四年，这四年爸爸写四年，我写了四年、哦、爸爸并没有说这中间爸爸都可能看起来很健康等等、嗯、但是后来复发了嘛，真的是直到很后来就是很、哦、剧情真的是急转直下两个礼拜、嗯、所以这个在可能很新鲜后面再加写的部分、嗯、真的是因为爸爸这本书我才觉得完整、嗯、哼哼，那个完整是爸爸丰富了我的书、嗯、丰富了我的生命、嗯、如同他这个人的存在一样、嗯、那我甚至觉得每一个人都很想要好好的对待每一个人、嗯、只是没有方法。爸爸是足球教练吗？好，所以你小时候踢足球吗？对，踢足球长大，没有玩过什么芭比啊，没有玩过女比较是girly 的东西都没有、嗯、都比较男孩子乐高啊篮、嗯、球足球这样子、嗯、垒球越讲越多现在也划起了龙舟就划龙舟，现在喜欢划龙舟，对，还有爬百岳就是一个运动，还要参加铁人比赛了就是你是运动型的女孩对不对？对啊，就是爸爸养成教育就是一个运动的、嗯、的家庭。你不是还做瑜伽吗？瑜伽皮拉提斯，我有去考皮拉提斯证照、嗯、我觉得我今天的来宾应该都要好好联络，就第一个可以控制我的体重第二个可以让我的身材更好但是在疫情当中我也学了烘焙，我觉得烘焙是很有意思，我也这辈子也没想过我会进厨房、嗯，烘焙是一件，你学了烘焙应该就不太敢吃饼糕饼类吧，没有错，你就会觉得说哇那么多糖，对，真的自然而然戒掉零食，哎、欸，吓到的，自然而然，所以我应该也要报一个烘焙课，你真的上，你上了你就知道，自然而然你完全不需要思索你就会自动不想去吃那些了，嗯，很奇妙哦，我以前是真的好爱好爱洋芋片的人，嗯，我是看 Netflix 我一定要吃洋芋片的人、嗯、我手上一定要有东西，我进电影院不买爆米花我觉得为什么我要看电影的这种人， 嗯但自然而然就在这三四个月疫情的时候我竟然就这样、欸、就戒掉了，对，还是偶尔会吃哦、嗯、看到还是会觉得蛮欣赏这个洋芋片的存在、嗯、就拿了一片两片就觉得嗯就是这个味道、嗯、但是你会知道它的那个甜味跟咸味怎么来的，多少的钠跟多少的糖大概就这样、嗯、所以久而久之嗯好自然哦，所以人是不是不要活得那么清楚我觉得我跟你讲，是有些部分是像我晚婚，就是我觉得就是、嗯、有时候啊，当然就是你太清楚了，你就会一直想，一直想，你就晚婚了。可是你晚婚的结果，当然我现在目前看结果论是这样嘛，对，你可是也不知道二十年后，搞不好你想了半天，最后的结果是一样的。所以有时候太清楚。太清楚不好，不清楚也不好，也不好。对，就像我觉得我这次不是去环岛嘛、嗯，那我其实根本没有骑过什么脚踏车，嗯，但是我在第二天拿到我的车，嗯、才第二天我就出发了。我以为你用 U bike， 然后就会有人问你说：“哎、欸，那个张小姐，请问一下我的车在哪？”我说：“哦，在屏东，已经送过去了，可不可以还回？”我真的很想，我一路上都在跟那些有交通工具、有开车的人、坐火车的人，想要跟他们换交通工具。嗯，但我只能说，这方面无知又是一个胆量。嗯，若是没有这个无知，我没办法还完这个岛。真的，对、哦、我觉得无知真的蛮好，你不要查太多的资料、嗯，你不要太知道太细节，其实活得也比较快乐。可是我后来发现要怎么更快乐呢、嗯嗯、我觉得只有个秘诀叫做健忘、嗯、怪不得我快乐啊！休息一下待会我们继续聊哈。小八在这两年做了好多的事情，待会跟大家分享进那些没有白走的路。
欢迎回来，我是赵婷，时报出版的《进那些没有白走的路》。小巴，酝酿了四年，张允熙，这是本名，这是本名。小时候写的时候，后来改的本名哦，对，不然小时候写只要写到张允就好了。对，因为那个熙，晨曦的熙很难写，打字也蛮难打的。可是我非常喜欢允熙，听起来这个音调。我觉得好像在这个年纪很温柔，是我需要而且我也想要的一个象征吗？因为一直以来都还蛮男孩子一样，跟爸爸踢球，然后也都还很爱运动，甚至国中都没有穿过裙子上课。对，可以这样。对，就是都喜欢穿裤子，因为都在打篮球，全身都是汗臭味的，然后又读女生班，所以我就很难有个很女孩子的样子。那甚至比较困扰是真的到出道，然后要演女生的时候，有比如说你一开始我们认识是全民大档，全民最大档，最大档演护士吗？演那种就是算是那种歌舞厅的那种，有举牌吗？没有举牌，就是单元剧。我一直想要举牌，你还没有办法举牌，我没有办法。台哥说不行，但不行的，说没有这个资格，是不够，对，是胸部不够还是脚不够长，什么各方面都不够。而且他们就会直接说我们举牌是要女生的，我说 Hello 我是女生。对，就是会这样。所以所以后来拍戏是因为不管是走路的姿势有时候太外八，然后你就会觉得自己好像对男生来说都是没有一个女人味，所以我都觉得温柔跟女人味跟性感跟我是没有关系的。然后我也不好，我记得我在一起交往蛮有一个交往8年的男朋友，我们在交往第2年他跟我说，我到现在都没有看过你哭就是我不是不哭我只是不会在他面前哭。为什么要哭？就很快乐啊，类似就是可能2年都没看到一个女生有流眼泪，她可能觉得很奇怪吧。所以她说我一看到你哭都是在电视上，就是演戏的时候。所以我发现我不太敢跟别人示弱，我也不太敢表现我这个脆弱的那一面。是真的是慢慢学习，不用每件事情都要坚强，也不用每件事情都要觉得自己来这样。因为大家比较认识你就是除了全民大最大档对不对，就是空姐忙什 么，然后空姐忙什么，你书上一开始你也写到，就说其实那个时候真的就是红到就是每天连业配一天可以收到 email 收到100多封信，是不是？真的蛮多。然后你就毅然决然的，就当然也有赚一点钱啦，有存一点啦，要有一点底才能出去嘛，对不对？你就走了。对，我就离开。一方面我觉得内外我觉得都是一个很棒的诱因，原因是因为出国念书一直是我的梦想。那一直到我们家到我的时候，刚好家里经济是不允许的状态，所以我就一直把这个梦想放在心里。那第二件事情是我在演空姐忙什么，其实那一年蛮密集的拍摄，其实我知道因为我们都是即兴创作多，我们不太有剧本，所以我就会有点累了，那个累是没了，对，掏空感。所以我也才明白原来很多演员说他掏空是这个感受。而且我那时候心里平静到没有事情可以让我心情起伏。我好像觉得我失去感觉感受，我怎么会没有过这种感受。那我就真的觉得应该要出国充电。不过你很勇敢，你就到国外去了，然后那时候英文还算不错对不对？那时候英文算烂。很烂吗？就是大概到什么程度？就是大概到什么程度呢？就是老师在课堂上讲话，我是没有办法停下来，一直用手在抄他刚刚发的音，因为我完全听不懂他讲什么。可是你还可以抄发音，就但是你点餐没问题就对了。点餐没问题，但我真的。我真的印象很深刻，我那时候去咖啡店要点，我很喜欢喝零脂卡布，卡布奇诺嘛。然后我记得我想零脂，我想 zero fat 这样，我想 zero fat， 我这时候发音还没有这样，我想 zero， 他店员就是皱着眉头看着我在讲什么。东方人，心里在想东方人。对，然后他们叫什么non-fat milk， non-fat milk， 或者是他们就是 non-fat， 对，就是还有 slime， 叫什么？哇，好久没点了，都忘记了。反正就零脂，他们都有他们的说法。然后，总而言之，那时候连点餐都有问题的我以为念表演不需要语言。我跟你讲，像我们去就麦当劳几号餐 ，Number Five， 对不对？然后 American 那个美式咖啡就好了。对啊，绝对都不要弄，以后自己回家加牛奶加料。英文不好就是这样。对啊，就喝cappuccino 就好了。而且最严重的是老师，我记得课堂上第二天，老师我们的导师要我们分析那个剧本。我只不过就是我是第一个要起来讲的人，我就说 There are two girls, one name is Alice。我还没讲完哦，他就说 Next。他就听不下去了。下一个了。对，他就请我下一个，那我就很生气，我就觉得。
我有缴学费，对，我付了钱呢、欸，对、啊，而且很贵、欸，对啊，然后一个月要12万块、嗯，那可不可以？就是我真的就是觉得他是不是种族歧视还是什么的？那我后来发现原来是纽约老师的耐心有限，然后我就反正到隔天我也是不管他要做什么，我都举手说我要第一个，我即使听不懂我也说我要第一个。我那一年那个月在纽约，我根本没有出去玩，就进步很多，我每天都在念英文，其实是进步很多，进步非常快，因为我假日都没出去玩，我连曼哈顿晚上长什么样子我都不知道，因为我一下课我就赶快回家念书，念剧本，把台词背起来。即使那时候老师说台词可以拿在手上演，可是我都要把它背起来，因为我觉得如果今天是观众在看一个演员在演戏，手上有台词的话，他们会分心的，所以我就想要丢本。那你就是、其实你还是想要到国外去发展，对不对？喜欢那个环境氛围跟感受，怎么说？我觉得纽约真的是太多元了，你不同的肤色、不同的味道、不同的语言，那我觉得每一个人，我在纽约真的最大的学习就是尊重，大家很尊重彼此的样子，我们都是带着梦想来到这个城市，所以你的辛苦他能够理解，那所以大家彼此是那种很互相帮助的状态，即使来自不同国籍，即使我听不懂完全你在说什么，或者是大家都是很享受那个 moment， 然后我们真的不知道下个月租哪里，所以每次到月底，你知道就可以看到纽约的地铁站很多人是拎着行李的，真的、因为他们没有钱啦，对，他们不知道要住哪里，所以他们就说到纽约或在哪里，你看到可能就是服务生什么，他们都是对于电影对戏剧有梦想的人在那边打工，是的确也是满地满街的，算是演员跟导演，对，演员跟导演，所以你要得到机会相对多，但是竞争几率相对也高，对，然后后来去 LA 也是这种也是多，就是对，但 LA 的话就是起码华人多，而且纽约也多啦，只是说纽约多，只是纽约比较偏百老汇，比较偏舞台剧、歌舞剧、音乐剧类，但是在 LA 比较偏影视影集电影这样子，对，所以不同，后来都去了，都尝试了，都丢了履历，然后也拍了几个短片，也经历了一些。哦，好像我记得待3个月，试镜了100多次，然后、那很棒啊，然后得到了4个短片，总共加起来片酬是$50。其实这个就是这也是充电呢、这因为不是每个人都肯踏出这一步，尤其是说。也许20岁的人愿意，可是小八去的时候已经30几岁了。对，好，休息一下，待会儿继续聊。I like 103, I like radio。欢迎回来，我是赵婷。这本书呢是时报所出版的。那小八呢谈到了这他酝酿了4年啦，就是写了这本书《进那些没有白走的路》。在这里头呢，写到了小八呢就是。到国外的过程，也写到他对于感情的看法，那当然最重要就是他希望能够做一个很好的自己，里头也谈到了亲情，就是对于跟家的感觉，跟家人的感觉，其实就是你心情的一个转折跟转换。回到了台湾，就是因为现在疫情的关系，现在不太能够到国外去了哈，所以基本上如果说比较台湾跟美国，因为其实在台湾你可能有自己的一个熟悉度，但在美国你是不断的在试镜嘛， 对不对？因为其实不断的试镜，其实也不知道结果怎么样。那如果说未来疫情告一段落了，你有给自己打算要几年的时间这样子做吗？在国外？不愧是赵婷姐，好问题。其实说真的，其实这本书一开始叫做《35岁不结婚要干嘛》哦。然后其实写完了我又把它推翻掉了，因为我其实觉得写起来只像个游记，只像个你去纽约追梦的游记。所以你是4年，对，35岁的时候，然后现在39，所以就在想说那39岁的我怎么还是单身，怎么跟35岁当年的状况一样，卵还躺在长庚医院，对，卵子还在那边睡觉啊，不起床。那但是你说现在怎么看待未来，怎么看待未来自己不管工作上的或者是不管婚姻孩子上，我还是很盼望有个婚姻，有个家庭，甚至有孩子，因为我身边的姐妹们或者是女性们总是在让我知道说大家都因为孩子而有了更深的对爱的认识。你书上有写6个好朋友吗？对，有6个好朋友，所以有5位都已经结婚了。对，
哦，所以你付出了六万块，因为一个人要六，对，差不多一个人要一万二，一个人一万二，对，五个就六万啊，对对对对对，哦对对，所以我就觉得好像看到他们这样的成长，你也知道说他们经历的那个爱是不一样的层次，我甚至感受到每一个妈妈的样子都是那种。你说为母则强，我觉得是那个强大是真的，不管是内心还有外在，我觉得都是强。我觉得要先治愈自己或疗愈自己之后，其实再有一个新的家庭会比较好。因为很多人都是因为不 觉得原生家庭可能有一个缺陷，然后你要弄自主一个家庭，可是有时候你的自主家庭可能那个缺陷还在。是，那你书上其实有谈到跟妈妈的关系，然后妈妈也是很认真的在工作，对，然后你每天妈妈以前开服饰店，你也是每天到妈妈那边去写功课，对，为什么感觉到反而跟她比较疏离？你为什么会有这种感受呢？因为你毕竟也是每天去啊，因为孩子们小孩子不就这样吗？每天去写写功课，然后就回家了。是什么原因？有什么特别的原因吗？好问题耶，因为好像就是一种妈妈不会跟你聊天，那你也不会跟她分享什么事情，你就是到了一个有她共同存在的空间，所以你是一个很需求的小孩，就是说你你比较需求的是心灵上头的沟通的小孩。那有的孩子小时候他所需要的是妈妈就是给他吃好然后安顿好，他没有想要跟妈妈聊天，可是你却会觉得你要更多的这种沟通。我觉得因为我是家里最小的女儿，那我觉得他们总是有把注意力放在大姐跟二姐身上，所以你就会更想要这种 attention， 他们的目光，对，但都没有。然后后来每一个家长会，妈妈也没有出现，妈妈都在工作赚钱，可是小时候不理解，那甚至妈妈也没有，对我而言大家都有便当，为什么我都没有，我都是营养午餐，那时候怎么会知道说妈妈给你的是钱，然后让你有东西吃，对对对，就已经妈妈没跟你讲。像我每天都跟我女儿讲说哎，你知道你那个史莱姆要花多少钱，她说多少钱，我说那你喝养乐多一瓶多少钱，我不知道耶，我说那你要喝十瓶养乐多才能买这个史莱姆，他说哦，就有感觉了。妈妈很爱钱，妈妈就一直跟他灌输这个思想。真的要啊，因为我妈妈总是一肩扛下来，妈妈并没有跟我解释，她没有说苦。对这个金额跟那个，我都觉得理所当然啊。所以在我的成长过程中，我都觉得妈妈是缺席的。但是妈妈的缺席根本不是她做的事情是更伟大的，她是在养起这个家。所以，别人眼中妈妈是有煮饭在家或陪小孩，我妈妈是完全没有这些东西，但她是在外面赚钱，所以我妈妈走得很前面啦。我觉得对，那现在你真的自己赚钱，你回想她那时候的人生，你会觉得她其实最厉害，她真的付出的是我看不到的。但毕竟那一段你所需要的妈妈没有给你嘛，所以到后来才大一点才慢慢的释怀跟和解。对，可是还是会觉得心里头还是会有一点遗憾。对，最近不是有个电影是美国女孩，然后那个海报海报封面就是她女妈妈帮女儿掏耳朵，那个是我跟我妈妈唯一有碰到的时候，唯一会肢体碰触，除此之外我们甚至连吃饭都非常的远，就是对我们家每天总是很多的朋友，然后妈妈做生意嘛，所以我总是活在一大堆大人之中，对，然后妈妈跟我唯一的互动就是叫我帮她照顾客人的小孩，大概客人的小狗，对，客人的小狗跟小孩，对，我们家养了十几只狗，对，所以大概就是这一种，你就跟她就是中间都是总是有个什么在牵扯着，所以当妈妈其实也不容易，因为可能三个小孩不同的需求，有的小孩需要的是很多的沟通跟爱，有的小孩可能不需要妈妈管太多。给他充分的空间，所以啊，这也是一个人生当中很重要的题目了。对，休息一下，马上回来。进那些没有白走的路，小八的一本书，而且我觉得看了小八书，我觉得很开心哎，因为我觉得就是你在很多的关键点做了一些事情，现在回想看来是不会后悔的。对，因为你看我为什么那么晚结婚，我就是。我其实很喜欢工作，很喜欢赚钱。其实我很喜欢工作，很喜欢赚钱。然后，因为那个是我们那个状况有点像，就是家里头就可能是公教人员呐、啊，不可能两个小孩都一起到国外念书。那我觉得我妹想要去念硕士，然后我又觉得在台湾也很好嘛，赚钱很容易。对那个时候对我来讲相对是比较容易，所以我就继续留下来工作。但是在某个关键期当中，其实有时候
去做了以后回来，或许人生就不一样，嗯，对不对？嗯，所以我觉得很好啊，嗯、而且35岁，要到国外去，是35岁吗？对，其实是一个很大的赌注，因为我常跟人家说，你20岁打工就去打工吧，因为你等于根本就什么都没有、嗯、啊，你要失去也就是没有嘛。嗯，但35岁，你那时候事业就是大家都认识你，要去。我真的觉得要很大的决心，而且你也不是失恋崩溃啊，你是失恋崩溃吗？我不是，不是，那时候不是，嗯、但是应该说，我那时候就心想说，我怕以后越赚越多越放不下，结果现在证明啊，想太多了，现在完全想太多。但是我必须说，你当然你都做了选择，所以你总是希望他是不没有白走的。对对。但我也必须说，我也以为自己以为回来恐惊回来之后、嗯、会不得了，嗯、会得到很多工作机会，可是没有，嗯、也很难得到一个演戏演出的机会。嗯。所以我觉得人生现在回头来看，嗯、都有永远出乎意料的事情。是。而这些出乎意料反而造就了现在这个我自己，不是说我现在超完美，可是我知道我现在超感恩、嗯、我感激着我每一天为什么可以有气息的活着、嗯、特别在经过疫情，然后特别经过我父亲的离开，我知道 这一年我的课题是珍惜，我珍惜我所遇见的每一个人、嗯、我珍惜我身边的每一个人，有没有，我不是说我可以让他们快乐，可是我真的想要无憾的活着、嗯、那怎么样无憾，我真的就是尽心尽意爱每一个人、嗯、大概就是这好像是我唯一可以做的、嗯、那至于你说奥斯卡以后要去得奖或者是那种大梦想，我有、嗯、我都还是在、嗯、那可是那好像不是因为我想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而是我想做一个我觉得有趣好玩的事情，而让我心中会充满热情、嗯、眼睛会冒火，然后会觉得、嗯、哦，我很兴奋，我很开心、嗯、我不是要拿来炫耀，我是拿来真的是给自己一个，我知道自己这是心之所向、嗯、所以我就想往那里去、嗯、那在这一路上如果因为功成名就而影响，而有好的影响，我觉得这可能是很重要，也我会觉得活在这个世界上很有趣的事情、嗯、哪怕 just for the one 一个人、嗯嗯、也因为这本书的一句话而跟爸爸愿意和好、嗯、跟妈妈愿意道歉、嗯、我觉得那都是很好的、嗯、因为没有一个人想要，大家都会有跟父母说不出口的那个话、嗯、那我知道这个很难，因为我也在这个当中很多年很多年、嗯、但我好希望大家越早快乐越好，对对，越早享受 嗯然后因为我觉得爸爸离开最带给我最震撼的四个字就是他没有遗憾，嗯，他没有遗憾，然后他说他没有遗憾，他说他没有遗憾，然后我真的也是在爸爸、嗯、因为我们那时候隔离嘛、嗯、应该说只有一个人能在医院，所以我都是唯一在医院陪爸爸聊天的人，嗯，那我都会常常录音录起来，因为我不知道他明天会不会活着、嗯、那真的就每一天当作最后一天在聊、嗯、所以我就会问他说，哎、欸，那你爸爸你会不会担心我未来、嗯、这样你有没有担心我的地方、嗯、爸爸就说没有，我说 嗯这么快就结束话题了爸爸说，我说为什么，他说因为我你认识上帝之后你人变得很好我说爸爸我以前很不好吗，他说没有，你以前比较做自己，你很有个性、嗯、你很有想法、嗯、我们说的你都不会听、嗯、但现在不是说我们说的你都会听，只是你很愿意跟我们变好，嗯，好棒啊，而且我觉得很多人不一定在父母亲就是临终前跟他说这么多的话、嗯、你知道吗，就是说、嗯，感觉那好像都是戏剧的呈现，是，可是你就是没有遗憾的、嗯、有跟他有这样的一个对话、嗯、或许有些人会说不要说嘛，他都懂，其实有的时候你不说人家怎么会懂，真的一定要说，嗯，然后我没有遗憾，我不觉得对离开的爸爸是平安，对我来说、嗯、更是最大的祝福，嗯，我觉得我们都势必要经过这一遭、嗯、你失去了你最爱的人、嗯、有也许是你的父母，也许是你的奶奶爷爷，也许是你的那个伴侣、嗯、甚至是你的小孩、嗯、我不知道这个痛的程度要怎么的比较，但我相信每一个人必定经历这个过程、嗯、而在经历这个过程之前，试问在这个吵架你有没有必要赢得这场吵架、嗯、还是你要赢得这个关系，有时候你吵架或者说你争辩你赢了又怎么样，因为你赢了以后输了那一段关系了，是，好，所以其实大家要好好的深思一下、嗯、不过透过这本书让大家了解到小巴他其实是一个
很棒很棒的小女生，谢谢。没有结婚但是小女生，也就是过年你可以来我家拿红包的意思。太开心了。那如果说你想要知道更多的讯息的话，欢迎加入小巴的粉丝团，叫做张允熙小巴，对，就写小巴就好了，也可以小巴就找到我，就可以搜寻到哈。那同时也推荐这本书哦，哈，要卖得好哦，才有继续的接下来一本。好，好，谢谢小巴，拜，谢谢小婷姐。